今天要說的這兩個標的，一個能讓你一夜暴富，另一個可能會讓你血本無歸。如果我告訴你有2隻 AI 股票，一隻從5.9美元漲到現在，漲幅超過1000%，另一隻手握540億美元訂單，卻可能1毛錢都賺不到，你猜哪一隻會更危險呢？答案可能會顛覆你的認知。今天我們要聊的是2個 AI 時代的超級玩家，一個是 PLTR， 一個是英偉達，一個是數據整合領域的隱形巨頭，一個是 AI 芯片界的絕對王者。但是他们正面臨着截然不同的生死考驗，一個死於太貴，一個困於政治。先說說那個漲瘋了的 PLTR， 這是一場擊鼓傳花的遊戲嗎？當股價比夢想跑得更快。那你知道什麼叫估值脫軌嗎？我給你打個比方，假設你開了家麵館，一年能賺10萬，那結果呢，有人願意出2500万買下你的店，這不是慧眼識珠，而是瘋了。PLTR 現在就處於這種狀態。這家公司2024年自由現金流是18億美元，市值呢卻高達446億美元，相當於你要用250年的現金流才能回本。要知道市场平均水平是15到16倍，连科技股平均也就是30到40倍。更誇張的是市銷率119倍，那什麼概念呢？行業第2名才45倍 ，PLTR 是別人的2.6倍。即使股價暴跌60%，它依然是整個指数裡邊最貴的股票。但這家公司確實有2把刷子，別誤會啊，我不是說 PLTR 是垃圾公司，恰恰相反，它的商業模式堪稱寄生虫式完美。一旦進入客戶運營系統，就像藤蔓纏入大樹，想剝離成本高到讓人窒息。我們來一起看看數据啊。2024年淨利潤11億美元，自由現金流18億美元，這說明現金流質量極佳。那過去5年營收年均增長31%，商業客戶營收爆發式增長。此前一直是過度的依賴政府合約，它的殺手鐧是 AI 部署能力。當所有企業都在喊 AI 轉型，卻不知道應該怎麼整合數據時， PLTR 說，來把你亂七八糟的數據給我，我幫你變成 AI 可以用的金礦。這種稀缺性在 AI 商業化浪潮中價值連城。而且你別忘了，他手上握着淨現金，現金大於負債，破產風險基本為零。那 CEO 甚至公開嗆這個做空者，氣勢十足。但市場已經把未來10年的好消息全部都賣完了。問題來了，即使這些優勢都成立，當前股價已經透支了所有的可能性。那我們做個極端假設，假如 PLTR 能像英偉達一樣，保持30%年增長率持續10年，那估值區間也只有33美元到300美元，中位數呢是105美元。如果按照更現實的12%到27%增長區間來計算，估值中位數只有50美元。那現在的股價是多少呢？意味着什麼呢？對吧？你買的不是成長性，你買的是信仰。更致命的是股权稀释問題，公司持續用股票補償員工，而且股價越高，發行股票的速度就越快。這就像你買了一個披薩，結果店家呢不斷加人來分，每個人分到的就越來越少。還記得2008年金融危機中做空次貸的大空頭 Michael Burry 嗎？他最近砸了1000萬美元買 PLTR 的看跌期權。那這哥們兒的邏輯非常簡單， AI 股票和現實已經脫鈎了。這不是技術分析，這是人性洞察。2021到2022年的慘痛教訓還歷歷在目。當市場從不惜代價追求增長轉向重視現金流的時候，高估值科技股集體崩盤。那 PLTR 自己就從45美元跌到5.9美元，跌幅87%。歷史還會重演嗎？沒人知道。但是有一點很清楚，當安全邊際完全消失，你在賭運氣，不是投資。好，接下來我們看英偉達，手握540億訂單，卻可能1分錢都賺不到，一場地緣政治的荒誕劇。如果 PLTR 是太貴的好生意，那英偉達現在的處境就是被綁架的印鈔機。那故事是這樣的：2025年1月初呢，美國政府批准了英偉達向中國出售 H200芯片，但是要加25%關稅。中國企業一咬牙定了200萬單位，單價呢2.7万美元，總訂單金額540億美元。這什麼概念呢？扣掉135億美元關稅，英偉達淨銷售額400億，按照75%的毛利計算，預期毛利300億美元，那可能會讓2026年自由現金流飆到258億。分析師估算如果這筆交易成了，那英偉達的內在價值能從196美元直接跳到240到250美元。然後呢，1月7日，中國政府突然要求企業暫停採購540億美元，說沒就沒了。但市場為什麼會如此淡定呢？神奇的是，股價幾乎沒有波動，
訂單消息公布的時候沒漲，訂單擱置時也沒跌，那為什麼呢？因為聰明錢早就知道這是一場賭博。英偉達官方預測從來不包含中國銷售，分析師呢也把這筆訂單歸類為低概率高回報事件，市場已經消化了這個風險，或者是說壓根兒沒有指望能夠吃到這塊肉，估值呢依然健康，基本面呢依然穩固，這就是英偉達和 PLTR 最大的區別。即使失去了中國市場，英偉達依然是一門好生意。我們看數據啊，當前的市價189美元每股，内在價值196元每股 ，Forward PE 呢27倍。27倍 PE 對一個壟斷 AI 芯片基礎設施、毛利率75%、現金流充沛的公司來說，根本不算貴。相比之下 ，PLTR 的估值是在它的9倍以上。H200是2年後的技術，英偉達最新芯片潛在中國需求可能高達1000億美元。雖然同樣被卡脖子，但說明市場空間遠比你想象的大。這是一場三方博弈，中美科技競爭的本質不是你死我活，而是談判籌碼。中國政府優先扶持本土芯片供應商，但是如果美國願意在這個關稅、技術轉移等問題上讓步，那芯片採購可能成為交換條件。可能談判的結果包括降低25%的關稅，分享關稅收入，用芯片採購換取其他產品的關稅減免。那這是為什麼在200美元以下繼續積累頭寸？因為就算中國訂單永遠落空，英偉達依然有足夠的安全邊際。而一旦政治風向轉變，25%的估值上漲空間瞬間會打開。2種風險，2種選擇。讓我們把話明白點講，就是 PLTR 的風險是估值回歸。當市場情緒從狂熱轉向理性，高估值股票會像退潮時裸泳者，無處可藏。2022年87%的跌幅不是黑天鵝，而是均值回歸。你現在買入就是像在賭下一個接盤俠會用更高的價格買走你的籌碼。英偉達的風險是地緣政治，這是外部變量，不是公司基本面的問題。而且關鍵在於，就算讓最壞的情況發生永遠失去中國市場，當前的估值依然合理，這就叫非對稱風險。下行空間有限，上行空间巨大，普通人應該怎麼辦呢？如果你的資產負債表已經經不起50%以上的波動 ，PLTR 不適合你，它更像是已經上漲了1000%後的彩票，而不是長期配置的核心資產。如果你能夠接受短期不確定性，英偉達在200美元以下是值得關注的標的。很多人持倉成本可能在90美元附近但是現在189美元依然願意加倉，這就說明專業投資者看到了安全邊際。最後呢，記住大師霍德華·馬克思的話：風險不是來自你買了什麼，而是來自你付出了多少錢。PLTR 可能是一家偉大的公司，但偉大的公司在錯誤的價格買入，一樣會讓你虧錢。英偉達可能面臨地緣政治風險，但合理的估值會給你犯錯的空間。那市場不相信童話，只相信數學。AI 革命確實在改變世界，但不意味着所有掛着 AI 標籤的股票都值得追捧。有些公司像火箭已經飛到了平流層，燃料呢卻快燒完了。有些公司像被鎖鏈拴住的猛獸，一旦掙脫就會爆發驚人的力量。聰明的投資者要做的不是追逐最熱門的故事，而是找到價值與價格之間的裂縫。那才是真正的價值所在。泡沫不會永遠膨脹，但價值終將回歸。當潮水退去，我們就能看清誰在裸泳，而你站在哪一邊呢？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節目所有內容。如果覺得分析的內容对你有幫助，歡迎點讚、訂閱、轉發。我是老林，我們下期再見，拜拜。